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现在为你介绍这一首刚伤心的舞曲分解动作。那这首歌蛮老的哈，但是它目前是用新式的方式来诠释这首歌曲，用 DJ 的方式，所以我们听起来会比较活泼，比较有活力一点哈。那所以这一次再翻来跳这一首，高山青。好，现在就为大家讲解前奏的部分。好，前面做给你看，前奏来，踏前，踏后，踏前，踏后，右二三四，左二三四，再一次三四五六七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，前奏的部分。好，后面做给你看，后面，来，踏前，踏后，五六七八，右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再一次三四五六七八，点勾二三四，好，点勾四下，哈，这是前奏的部分，配音乐给你看。前奏的部分，好，现在接下来我们讲第一段。第一段，好，我们做沙迪西原地正面的沙迪西，然后你的手呢是这样甩，好，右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两个八拍之后，我们把你的右脚踏一步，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快的四个推臀部，然后呢，把你的左脚往后点踏，来，一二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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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这是第一段，跳两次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跳第二段，好，我们先配音乐，跳给你看。第一段。再一次，好，这是第一段，第一段跳两次。好，接下来第二段，好，第二段呢，沙迪西是传统的沙迪西步往后退，还右脚后退，一二转踢，退二转踢，再一次三四五六七八，还第二段的第一个动作，来第二个动作，踏前收回，手掌是往外。好像开门动作，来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然后自转一圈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注意看这里，一二三四，好，第一段。
段的第二段的第一个动作。好，接下来第二个动作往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接下来再做一次，1、2、3，拍，2、2、3，拍，右2，左2，中间3、4，好，它是这样跳。然后接下来最后一个动作，对，这个是第二段的后面，第二段的后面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后面示范给你看，后面第二段也是跳2次哈，第二段也是跳2次。好，第二段来，3D C 转踢，再1次3、4，再一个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前面踏回来，换脚3、4，自转1圈3、4、5、6、7，来侧贴，侧贴，好，往前，1、2、3，拍，退，2、3，拍，右2，左2，停，然后再一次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2，左2，中间，好，然后再跳第二段，再跳一次，这样是一个循环，然后再跳一次，然后接下来再从第一段跳2次，第二段跳2次，然后中间有一个间奏，来，我们听音乐试试看。第一段。第二段。
个就是高山青，目前比较新的一个跳法。那我们再跳一次给你看，再跳一次，不好意思哈，全部了哈。那一路啊，那一呀那呀嘿，这就是高山青的这个跳法还分解动作，希望你会喜欢，谢谢。